DC 那边有一本漫画，它获奖无数，是第一本获得幸运奖的图像小说，唯一获得科幻作品界诺贝尔奖雨果奖的图像小说，同时也是第一本被时代杂志选为20世纪百大英文小说的图像小说，成为了之后无数漫画创作者最想画出的作品。这个作品就是《守望者》。只不过可惜的是，当它被搬上大荧幕的时候，原著作者阿拉摩尔却不像其他漫画作者一样倍感荣幸和骄傲，事实上他早对自己这部作品不再爱了。无论是长相还是影响力，阿拉摩尔都可以说是美漫界的甘道夫。在上个世纪七八十年代，摩尔为 DC 创作了一系列屌炸天的作品和 IP， 包括沼泽怪物 V 仇，对蝙蝠侠未来故事基调有深刻影响的致命玩笑，还创造了未来的人气角色康斯坦丁，当然也包括让摩尔名声确切代表作守望者。但也正是因为这部作品的优秀，一场版权的战争就打响了。起初阿拉摩尔与守望者的画师兼好友戴夫吉布森希望能够拥有守望者的版权，于是他们与 DC 签订的合同中就包括了一项归还条款，即只要这本书未被再版复印的时间超过一年，那么其版权将自动归还给创作者。同时他在 V 仇的合同中也有类似的约定，摩尔一看挺满意的，因为80年代那个时候很少有漫画故事能够长久流传，平常书也很少见，即便有也不可能印刷好几年，撑死90年代就能回到自己手上了，所以摩尔同意了这些条款也并不奇怪。但问题马上就来了，守望者获得了空前的成功，以至于 DC 可能永远都不会让这本书绝版，而且就中间 DC 还搞了一些周边圈钱，但一分钱都不分给摩尔，他愤怒了，直接发誓 DC 你已经成功欺骗了我，我不会再为你干活了。虽然但是在后来的守望者延伸创作中，尽管 DC 法律上拥有着版权，但他们还是试图联系摩尔得到某种许可，甚至请他的好友吉本斯前去说服摩尔，但摩尔没有一丝被打动，正如他笔下的罗夏，即便面对世界末日，他的回答也是永不妥协。所以现在我们明白了，摩尔并不是针对守望者，事实上他反对一切改变他作品的行为。在守望者的电影之前，他被改了另外一部作品，就是 V 仇。除了守望者 V 仇，还有2012年出版的守望者前传、2016年的 DC 宇宙重生以及2019年的守望者剧集等所有的延伸系列，他都是唾弃的，并要求不要署他的大名。阿拉摩尔还亲口说过，他永远不会看守望者电影，这该死的屌毛。不过呢，在另外一个场合，他脾气没有那么坏的时候，又说这本身可能是一部好电影，但他完全没有兴趣。尽管如此，守望者电影的导演扎克·施奈德还是希望有一天摩尔真的能够看到这部电影，并认为他是原著的一个体面的代表。其实除了版权之外，在摩尔的创作语境里，守望者也是一部无法被改编成电影的作品。事实上也正如他所说，因为这部电影他一改就是23年。在原著1986年开始连载的时候，一名叫做劳伦斯·戈登的制片人就戈登了一下看中了该漫画的潜力，于是和 DC 谈判拿下了影视改编权。在死后接近30年里，这位制片人可以说守望者电影的亲爹了，一直奔波于各大片方之间求拍摄。他首先找到的是福克斯，由于守望者每页九格共300多页的庞大体量，福克斯想把阿拉摩尔请回来亲自操刀改编剧本，但用屁股想就知道摩尔是拒绝了，所以福克斯只好找另外一个编剧写的初稿。但这个家伙魔改了原著的结局，加了时空穿越的元素，让曼哈顿博士穿越回去提醒自己避开被辐射，从而阻止曼哈顿博士的诞生，这不扯鸡巴蛋吗？想当然这个剧本没有让福克斯满意，几年后福克斯又感觉这个片子会巨花钱，于是决定外包。没有办法，戈登又找回了我们的老伙计华纳，然后华纳找来了一个导演以及重写了剧本，还打算把施瓦辛格起来演曼哈顿博士，但华纳最后只给他们区区2500万，远远低于预估的1亿，一看没有钱，人家导演也跑了，华纳没办法，只能再次转手。这个时候时间已经来到了2001年，戈登终于为守望者又抱到了一条大腿，环球影业。环球花了七位数雇了编剧大卫·海特担任导演和编剧。为什么找他呢？因为他刚写了 X 战警一就卖得不错，而且对开发守望者热情巨高，于是花了近2年打磨了剧本，还正式更改了原著漫画里的结局。没有错，电影最后那个原著最大的不同的结局就是他的主意，并不是什么网传的扎导自己。是2004年戈登又抱到了一条大腿，派拉蒙也用的还是海特写的剧本，并陆续谈了几个不同的导演，演员人选也进行了多轮变动。派拉蒙还物色过让裘德洛或者阿汤哥饰演法老王，裘德洛还是守望者原著的粉丝哦。他们还打算让华金菲尼克斯饰演二代夜宵，希拉里斯万克饰演二代司魂，然而钱的问题还是没有解决，最终守望者又被送去招标。兜兜转转，2005年戈登还是回来找了华纳，
经过多次深入的协商，华纳终于给本片开了绿灯。而在导演人选方面，扎克·施奈德因改编自弗兰克·米勒漫画的电影《斯巴达300勇士》引起了华纳注意，因此华纳决定请他来执导《守望者》。但是由于《守望者》的影响力巨大且难改编，扎导一开始是犹豫的，在考虑了几周之后才决定接手，因为就算我不拍，别人也会拍嘛。不过在开拍之前呢，扎导也试图联系过阿兰·摩尔一起谈一谈，但是摩尔还是拒绝了。扎导也表示尊重并祝福。摩尔虽然自己不愿意与电影产生任何联系，但他对画师戴夫·吉布斯参与电影的制作没有意见。吉布斯看了剧本也非常喜欢，还绘制了结局的故事版。对了，扎导本来是想把曼哈顿博士这个角色给基努·里维斯的，毕竟那会儿基努快和耶稣画等号了，而且基努本身也很乐意。可惜止步于档期冲突。但就结果上来说，闪电侠他爸演的也是绝绝子。成本原本扎导是要求1.5亿的，但是华纳最后还是砍回了1.2亿多。最终《守望者》电影2009年3月5日在北美上映，但是由于二级定位加片长较长等原因，本片最终只收获了1.85亿美元的全球票房。然而这个电影在卖点方面表现得十分给力，结合影片发行的院线版、导演剪辑版和终极剪辑版等多个版本，光卖碟一共就卖了1.53亿。据华纳前高层说，《守望者》这部电影最终还是实现了盈利的，而扎导也因此成为了华纳后来开发 DC 电影宇宙的导演人选之一。好了，立项 BB 完，接下来故事开始。大家注意看，这个人是笑匠，他在煮开水。仔细听，电影马上就会给我们第一个反差和悬念。The Soviet Union continued its recent series of military exercises, conducting a bomb test today in the Bering Sea, just 1,500 miles off the southern coast of Alaska.收音机里面我们听到苏联入侵阿富汗，毫无疑问指就是现中的苏阿战争，1979年开打。但不自然的是，美国总统尼克松居然开麦了。 The United States does not start fights. Let it be clear, we maintain our strength in order to maintain peace.众所周知啊，尼克松早于1974年就因水门事件请辞了。那么这个水门事件到底是啥呢？其实就是那个年代的一场美国政治丑闻。即尼克松为了连任总统，秘密给敌对党派甚至是白宫里所有办公室装了窃听器，后来被曝光后，尼克松就辞去了总统职务。而守望者宇宙里面尼克松是如何连任的，这个很关键，我们马上就会知道。但是我们接着看，这种与现实世界不同的割裂感还会持续进行。这次我们看到电视频道切到了一个访谈。 The Watchdog Group of Nuclear scientists move the doomsday clock up to 5 minutes until midnight.这里提到的末日时钟，现实中也是有的。该钟每年进行一次评估，最近一次是去年因俄乌战争的威胁，目前距离子夜仅剩90秒，临时象征了世界末日的来临。哎，冷知识，笑匠咧开嘴笑这个广告是致敬了那个拍《异形》《银翼杀手》等作品的大神雷德利·斯考特于45年前拍摄了香奈儿广告，调度基本一致。之所以选这个广告，也是有点寓意在里面的。我们注意一下，随着电影里女人的后仰，笑匠也躺下。此时，一个门外有人接近了镜头，再切到广告里有个男人也接近，意味着宁静很快就要被打破了。笑匠站起来，他先是看了一眼桌上的手枪。此时，我们注意一下枪下面的这本杂志，是美国知名色情杂志，拼写是 HUSTLER。如果把枪枪管比作字母 I， 那么被遮挡后的名字就会变成 HITLER， Hitler， 希特勒。而被遮住的字母 US 则是美国。那么这一个镜头语言诉说的就是一个杀人无数的好色之徒，他根本不在乎自己的国家，因为他的本质就是一个纳粹。太细了吧，我的哥。然后这里杯子扔了出去，被歹徒闪避，砸到门牌号上，来了一个致敬导演自己的斯巴达300勇士。这个他在蝙蝠侠大战超人正义黎明里面也有塞过。接着笑匠拿起枪，一个滚爬起身，发现歹徒已经预判了他的走位，很显然歹徒对他很熟悉。接着我们现在听到的音乐叫做难以忘怀，顾名思义怀旧的歌，与子弹打中电视机里写着的怀旧广告对应，寓意笑匠已无救可怀，他的生命已是风中残烛。然后再悄悄于右下角暗示真凶的名字，歹徒缴了笑匠的枪，而且还是装了消音器的枪，但是他就是不用，直接扔了，进一步说明他有100%稳赢的胜算。刚才我们说歹徒很熟悉笑匠，大家注意看这个动作。
歹徒在 miss 掉校将两拳后，又直接击打他抬起的腿部，打断他的连招。要知道，一般攻击对手的进攻部位是非常危险又非常困难的做法，正常人肯定是能躲就躲，如果不躲，那只能说明他是能够100%预判对手出招的。然后更精彩的是，校将再次出拳后，歹徒又预判到了，不仅没有格挡，而是先击中了校将面门，雪茄都被打飞了，所以人家的速度也比校将快。还不仅如此啊，歹徒还能接住校将打穿墙壁的直拳，且能轻易的把撞过牛头校将随便丢飞，说明人家力量也是不容小觑。这样打戏的设计很直观，就是让歹徒在黑暗中做到精准打击，而且校将无论是用枪、用刀还是赤手，都没有办法削敌人一滴血，过程中全部被完美预判，且被打出暴击。简单几个动作就能看出了八级马加术、拳击、咏春等多门相似武术的影子，可谓精通各种格斗技。如果不算超能力，我愿称这位出镜少的可怜的歹徒为本片最强啊！这个带血笑脸徽章是整个守望者的符号，这滴血像滴泪，又像极了末日时钟的指针，并且同样能够在扎导的钢铁之躯里面看到这个徽章。太细了吧，我的哥！第一个镜头，这英雄叫夜宵，背景右边有蝙蝠侠漫画第一刊的封面。这个宇宙的英雄的的确是因为超英美漫大把人模仿，而左边是一对夫妇。根据妇女脖子上非常点的珠宝项链加中间歌坛剧院的信息，完全可以看作是该英雄一拳让这个宇宙的蝙蝠侠止步于漫画。第二个镜头，这个正妹叫思魂，是那个时代里第一个利用自己的名声当网红恰饭的人。我们也注意到他身边正义的警察的目光也不断的在他身上游走，他看起来并不排斥。这个是校将刚才摔死的那个，抽的雪茄带着邪魅的笑容，他让你一下子分不清到底谁才是反派。而这里就是这帮人组成的联盟了，史莱克八怪。没有超能力也不是太重要，我就不一一讲了。不过注意一下，思魂手挽着旁边这个蒙面男，看似暧昧，实则另有隐情。然后这里毫无疑问是小日本升天的那一天，但这个镜头明显是有意忽略了爆炸本身，从而把焦点放在了思魂上面，非常刻意的把战争给浪漫化，强调了美国的英雄主义形象。然后这个镜头是参考自第二次世界大战对日战争胜利纪念日的一张标志性照片，只不过照片里是男人亲女人，所以电影里我们会注意到背景里这几个女人表现出恐同的表情，而这也代表了当时美国民众的态度。这个人也是当时蒙面英雄大火，所以银行家也为搞了一个噱头，请了一个英雄专门来守财，鼓励韭菜存钱嘛。结果因为这个初衷，制服的设计也只考虑吸引眼球，所以最后披风被夹，惨遭枪杀，没有超能力硬装比是这样的啦。这个镜头里毫无疑问是参考自达芬奇的名画《最后的晚餐》，隐退的思魂站在耶稣的位置，暗指拯救世界的耶稣并不是他，而是他肚子里的孩子。他左边这一位是他们这个团体史莱克八怪的经纪人，同时也是思魂的老公，可惜是一个绿帽侠，因为思魂肚子里的孩子根本不是他的。大家根据这个座位猜一猜就知道了。然后这两个是女童，我们知道对应的右边这一对也是男童，只是他们没敢公开，反倒是依赖思魂一直在给这对基佬打掩护，因为不这样子的话，他们就会变成这对女生一样了，直接被恐同人士杀死。然后这个屁孩叫沃尔特·科瓦奇，罗夏的小时候他母亲是做鸡的，导致他从小就极度厌女甚至恐同。注意他穿了这一件黑白条纹的衣服，对应了他长大后黑白分明的面具，也暗示从这个时候开始他眼里的世界就是黑白分明的。这里曼哈顿和肯尼迪握手，你可以理解成是曼哈顿就是这个世界的五条悟，因为就他有超能力而且变态强，一个人挑完所有。所以政府为了拉拢他，颁布了一个叫做基恩法案的东西，职能就类似 MCU 的苏克威亚协议。美国搞这个就是为了让曼哈顿的行为合法化，拉拢他下苏联，曲线救国。但是其他那些没有超能力又不想公布自己身份的英雄就只能滚蛋了。只不过和政府的合作并不止曼哈顿一个英雄。然后就来到了下一个镜头，这一幕显示肯尼迪是校将爆了头，导演最大限度的结合漫画与现实做还原，比如这把意大利步枪就是当年凶手那一把，还有还原了当年总统夫人在老公被爆头后爬到后车厢。你们知道为什么要这么做吗？他可不是为了逃跑，他是为了捡起被打飞的头盖骨啊！我的妈，太细了吧！其实曼哈顿早就知道肯尼迪要被爆头了，只是他干预不了罢了。至于为什么，后面我们会讲。电视里的是越南高僧释广德为抗议政府领袖迫害佛教徒的政策而自焚，时间是1963年。结合电视里的旁白，建立在牺牲上的和平，这将与电影的结局形成一个完美闭环。
这个是罗夏的 logo， 暗示这两个 NPC 是罗夏干趴的。这两个人呢，大概率是当初揭穿水门事件丑闻的两名记者，因为左边这个是犹太面孔，现实中的两个记者其中一个人就是犹太人。正是因为罗夏阻止他们报道水门事件，才导致尼克松成功连任。然而真正阻止这两个人揭秘的其实并不是罗夏，而是笑匠。他在后面的台词自己就说了，笑匠除了这两个记者的原因和枪杀肯尼迪是一样的，都是尼克松雇佣他干的脏活，好让自己可以高枕无忧的连任。至于栽赃罗夏的原因，可以判断是因为尼克松作为保守党出来的总统，在当时的政局下被看作是右翼的。而电影故事里罗夏每期必看，而且还投稿罗夏日记的新边界人报，正是政治倾向极度右翼的报纸，所以肖像才选择罗夏作为栽赃对象。且就像前文说的，肖像本来就是基恩法案下听从国家安排签订条约干脏活那个，而罗夏则相反，他既不签字也不脱下面具，永不妥协，而这也成为了被栽赃的完美对象。说白了，笑匠和曼哈顿都是钢铁侠派，这种替政府干脏活就是美国队长最担心的事情。你不得不说，守望者作为1986年的故事的确具有它的先见性啊。诶，这里是1963年勃列日涅夫与古巴的卡斯特罗在红场阅兵的镜头，乍看一下也就是说明一下时间和历史事件，好像没有什么错了。这里有一个 bug， 就是这里的阅兵的行车方向你妈搞反了喂。当时我逐帧看的时候就觉得奇怪了，所以特地找了现实中勃列日涅夫那会儿的阅兵影像资料。那我就说吧，是不是反了，只能说太细了我的哥。但是吧，我也不认为这真的是一个错误，毕竟从电影的开头开始到这段蒙太奇的主旨，就是在告诉观众相同的时间点上不同的历史事件。这个镜头吧是取材自1967年于五角大楼前美国民众反对越南战争集会上，一名17岁的年轻女孩将一朵花插在刺刀上的画面。同一天还有另外一名男孩相同的举动也被记录下来，成为了当时反战的时代符号。这里电影是开枪了，而照片里没有。你以为电影是给拍残酷了吗？恰恰相反，在后来17年美国一所大学里同样的抗议活动，美国警卫队就直接开枪了。这个就是著名的肯特州立大学枪击事件。电影真正想要映射的应该就是这个了，只能说现实总是比影视作品要残酷的。这个黄毛是安迪沃霍尔，波普艺术的开创者之一，这个玛丽莲梦露就是他搞的。说到这个波普艺术，他至今仍影响着现代艺术创作，比如纵横宇宙。不过在守望者里面他创作是蒙面英雄，因为除了夜宵，我们还能看到右边罗夏的墨迹图，然后继续翻到画面还能看到后面的法老王。毫无疑问，这个艺术生是蒙面英雄的脑残粉了。尼尔·阿姆斯特朗这一句祝你好运，戈尔斯基先生。网传是阿姆斯特朗小时候打棒球，不小心打到邻居家那里的时候，听到邻居戈尔斯基太太对他老公说，你想被等邻居孩子上了月球我就给你。然后呢，我们看到头盔里反射出给他拍照的曼哈顿博士，让他这个人类的一小步真的变成了人类的一小步，也对应了很多登月的阴谋论。现在好了，曼哈顿有能力直接把你和登月舱传送过去，太空竞赛就显得如此可笑了。我们帅气法老王旁边这位是流行音乐界40多年来最重要的人物之一的大卫鲍伊，球球粉应该都知道了，吉安吉影的原型就是大卫鲍伊。然后我们再注意一下法老王的这套制服设计，很明显是参考1997年的蝙蝠侠与罗宾电影里的质感，肌肉被勾勒得很清楚。然后我们注意看，当相机闪光灯扫到他的时候，最牛逼的精髓两个钢铁奶头也给你还原了，太细了我的哥。当然了，好玩归好玩，从服装设计的角度出发，奶头并不是为了喜感。从古希腊古罗马开始，士兵的胸甲带奶头就是标配，因为那个年代是以肌肉线条为美的时代，像法老王这样头顶完美标签人来说，这套制服是非常衬他的。另外这个镜头也传达了一个信息，就是在基恩法案颁布前，法老王就已经是以自己的面目示人了，这跟他自身的远大抱负有关，我们后面会细说。另一方面则是告诉观众，法老王已经跻身社会名流之列。欧虎，注意一下背景里美国国旗的星星颗数是48颗，还不是我们现在所熟知的50颗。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从1912年到1959年间，美国国旗就是48颗。诶，您猜怎么着？曼哈顿博士重生的时间就是1959年，太细了我的哥。其实漫画里从他被肢解到慢慢重组，最后重生的每一个阶段都有把时间写得很详细，但是你拍电影肯定不能这么写时间吧，所以导演就只能把时间藏在这些道具里面，只能说用心了我的哥。
墙上这段喷字谁来看守守望者，出自罗马著名诗人尤维纳利斯的著作，而这个也就是守望者电影的主题了。到目前为止，导演通过扎实的视觉艺术拍出了这段蒙太奇，极高效率的诠释了时代新闻、时代丑闻、时代高光、时代变迁、政治动荡、科技动荡、思想动荡、艺术萌发以及蒙面英雄的发展等一系列的信息。其中除了展现个人风格之外，也让观众看得出他确实对守望者原著有着精准的理解与发散，而这也仅仅是在电影开头的11分钟内完成的。那么接下来让我们正式进入电影的解析与回顾。 Rorschach's Journal October 12th, 1985. Dog carcass in alley this morning. Dire tread on burst stomach. And I'll whisper No.这段罗夏日记的台词毫无疑问是摘自原著。守望者被认为极度还原原著，很大原因之一就是因为罗夏的旁白，这个很重要，因为在现实主义电影的创作者都极力避免旁白的使用，因为这样会被视为怎么说呢，技法贫瘠，不懂得用镜头说话。本片中大量罗夏的旁白就是为了贴合原著，营造漫画的质感。另外罗夏这段非常蝙蝠侠又很中二的旁白，不禁让我好奇日语版本听起来如何呢，我们来感受一下。1985年10月12日、今朝路地で犬が死んでいた。腹にタイヤの跡があった。この町は俺を恐れている。助けてくれ。俺は答える。嫌なこった。对了，他这个动态面具，电影没有说他的来历，但我认为得在这里讲一讲。那是在他16岁还在孤儿院那会儿，他在工厂靠体力谋生。有一天他收到了一个特殊的订单，一条用曼哈顿博士发明了能够随着温度和压力变化形态的面料做的裙子。女顾客觉得丑就退了，但罗夏不觉得，所以他自留了，但也没有太当回事。然而过了两年后，他在报纸上看到了当初退货那个女顾客的名字，他上了头版，因为他在自家的门口被强暴折磨致死。可笑是他邻居40多户人听到了惨叫声，却全部无动于衷，甚至没有人叫警察，就只是看热闹。从那一刻起，他认清了人类的真面目。于是他回到家，拿起了他当初拒收的裙子，把它做成了这张脸，以此来区分自己与人类。电影的后面还会讲另外一起罗夏的遭遇，更加恶心，更加残忍。然后镜头切到了初代夜宵和二代夜宵丹尼尔在聊天，聊着当年那些光辉事迹。他们说那会儿的歹徒都戴着面具，不好定罪，所以像初代夜宵这样曾经的警察也干脆戴上面具去对付他们。电影开头这个穿着罗宾短裤露大腿的骚货就是他了，而对面这个是二代夜宵，也就是海王他弟弟，一个稳重可爱又有点发福的中年人。罗夏这一幕像极了蝙蝠侠动画。哎，我很喜欢电影里有曼哈顿的镜头时，背景里会配上鲸鱼的叫声。虽然观众可能不会在意，但这样能在潜意识里面给曼哈顿渲染上一层深邃而恐怖的感觉。注意一下这里，劳瑞面前黄色郁金香一直向观众提示了他失魂的身份。哎，注意听，这里旁边的客人点餐点了一只鸡。为什么要 cue 这个呢？是因为在原著漫画里，他们第一次约会的这格格子的角落，就有人点了一只火鸡，只能说太细了吧，我的哥。But do you remember my costume?All that tight latex, I mean, it was awful. Yeah, awful.对对对，骗骗兄弟可以，可别把自己也给骗了。夜宵哥哥又说谎了，他明明就很喜欢嘛。这个家伙就是一个很典型的闷骚男，女生的性感制服最戳他性癖了。我为什么这么说呢？是因为在原著里还揭露当年有一个女性反派，因为喜欢他，所以给他寄了自己的制服写真。他也是嘴上说不喜欢，但一直如数家珍，只能说懂的都懂。夜宵与劳瑞聊天这场戏有一个细节是这样的，就你能从这些玻璃的反光看出，他们从坐下开始就始终是一直隔着这一层玻璃拍的，发现了吗？我之前在万智小丑那期视频里面有讲过，导演会通过玻璃、铁栅栏等任何屏障去隔离角色，来塑造一种距离感。那么这里的镜头语言毫无疑问就是在传达这两个人之间存在某种隔阂。Hello darkness my old friend
寂静之声这首歌是现实中肯尼迪被爆头的3个月后录制的，虽然作者没有承认，但还是被大部分人认为是对肯尼迪的纪念。而我们都知道，在这个宇宙里，肯尼迪就是被肖像爆头的。而在肖像的葬礼上用这首歌结合开头的歌词你好黑暗，我的老朋友，我又来和你交谈了，非常值得玩味。看到这里，我注意到导演对罗夏用了很多画卷式长镜头，这里应该是第3次出现了，就类似一个画卷这样展开一样。罗夏就像一个游走的错综世界里格格不入的独行侠，用他的日记记录街道与众神之间的肮脏。注意这里，和之前这一幕黄色的郁金香一样，台桌上黄色的桌球也象征着初代丝魂的颜色，所以在这里的镜头语言则带有一种物化女性的意思。太细的事情，话说这个头罩哥在原著中就有揭露，他是第一个穿上制服上街打架的蒙面英雄，也是第一个在基恩法案颁布后没有选择公布自己的身份而悄悄隐退的，然而他大概率是被肖像给宰了。我很喜欢这个镜头里女士与无头曼哈顿的对比，完全就是肖像那段台词的映射，曼哈顿博士已经逐渐不在乎人类的死活了。接着就是法老王的闪回，暂停画面，我们再看一下此时的美国国旗。前面我们已经说了，现实中美国国旗上面的50个星星代表美国的50个州，但在这里我数了数是51颗星星，越南成为了美国的第51个州。太细了吧我的哥，讲个笑话，就算是在这个宇宙，波多黎各依然不是美国的一个州。 My father was a watchmaker. He abandoned it when Einstein discovered that time is relative.I would only agree that a symbolic clock is as nourishing to the intellect. 这里曼哈顿博士说的话我来翻译一下，就是时间是相对的，时间是人类擅自赋予的意义，只是一个单位。比如你抬头望星星，星星发出的光芒可能是几万年以前的，那么它的时间跟你的时间就压根不是一个时间了。末日时钟也同理，它也就只有一个象征性。其实曼哈顿是钟表匠孩子的设定，是来自爱因斯坦曾经的一句名言，原子能的开发几乎改变了一切，但唯独没有改变人类的思考方式，解决问题之道藏于人心中。如果能早点明白这个道理，我就去当一个钟表匠了。提一嘴啊，刚才这些场景里面呢，首先这个 logo 是氢原子，因为氢是宇宙中最常见和最基本的元素。再就是这一幕里面曼哈顿说他是先组成了自己的循环系统，但我私认为是不大严谨的，因为循环系统是会有心脏和两根粗壮的血管，原著里的绘制会更贴近一点，而电影这里的呈现更像是神经系统，因为他还画了脊髓嘛。当然了，也不是说他一定是错，毕竟这就是一个变化的过程嘛，无所谓了。然后这个曼哈顿的十字架镜头，扎导很喜欢搞这种啊，比如我最喜欢的钢铁之躯，还有蝙蝠侠大战超人正义黎明里的大超了。然后呢，我们再讲一下曼哈顿博士这段 BGM 啊，他呢并不是守望者的原创，但因为太贴曼哈顿，所以被很多人绑定了。他是来自1982年的一部纪录片里的插曲，本曲是斯尔拍，采用的是小调形式作曲，所有声音元素全部集中于中高频音区，极具神圣感。而在高潮段落中，逆分型节奏的人声与均分型节奏的管乐声部相互交错呼应，声部的安排上也拓展到了一个十分宽阔的音区范围，形成了十分丰富的听感。同时这首曲子也是典型的极简音乐，不断重复难以捉摸极少改变的旋律，很对应曼哈顿博士那股逐渐抛离人性的神性，也不失为一种纯粹。而且他衣服都不穿，极简。更巧的是，极简音乐和曼哈顿博士一样，都是1960年那个时候提出的。曼哈顿离开后，政府开始质问劳瑞是否知道曼哈顿的下落。结果在万智小丑、万智逆转未来里面提到过的，电影里面出现的任何框架都能够使角色显得压抑和被囚禁的说法。所以此刻位于框架边上而非里面的劳瑞，正是处在了一个将要挣脱束缚的阶段。而在这个镜头中，表束缚的语言还有两处。Miss Jupiter, did you and Dr. Manhattan have a fight today? That's none of your fucking business.It is when you're on government payroll and you're not doing your job. That's as close to the word whore as you're gonna get with me, Agent Forbes.哎，这时我们听到了乒乓球落地的声音，还记得我们前面提到的黄色郁金香与黄色桌球都有代表两代丝魂的寓意吗？特别是黄色的桌球，我们说这是代表物化女性。同理，这里被球拍压着的黄色乒乓球也是一样。结合此刻男性政府官员的台词，劳瑞就是在被物化了。但当他出手反抗的时候，乒乓球落地的声音代表他打破了这种物化。太细了吧，我的哥！这是其二、其三。而背景里这些虚假的树木和草地，看过近期大热美
美剧《V 时代》的同学们就会很熟悉的，这就是一种虚假的象征。其实说到这个劳瑞，首先他这套制服所采用的面料是非常不透气的乳胶，放个屁都会鼓包那种，但好处是弹性又光滑，说明这套制服的观赏性也是远远大于实用性，说难听点有非常严重卖肉的嫌疑。You got her eyes, you know.You can have that same funny little mole. 说到这个胎记啊，之前的某一场戏里面电影组就忘了画了呀，这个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然后呢，我们看到劳瑞他妈就来阻止校将的行为了。另一方面，由于妈妈都要离家出走，世界的局势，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作战指挥室，一张大桌子上面点着一圈的灯，这一幕可以是参考了库布里克的《奇爱博士》。在这场戏里面，你会发现人民和土地都被比喻成了他们这张扑克牌桌上的筹码和赌注。但致敬归致敬，守望者依旧给出了自己的想法。比如如果我们足够细心会发现这场戏里的颜色明显是被抽离了，对吧，但唯独留下了红色，比如尼克松红色的领带，他对面红色的电话，还有背后显示屏上用红色标注的货箱被摧毁的地区，暗喻红色危机。我个人很喜欢这里的用色处理。暂停一下画面，会看到他身后还完好无损的纽约双子大厦。值得注意的是，当时的业界都认为守望者电影必须立足于911事件进行改编，因为这样更加有时代性，能够引起更多的共鸣。甚至据原著画师戴夫吉本斯的说法，改编守望者最好的时代已经过去了，但扎导还是建议保留设定，因为这个才是原著的精髓所在。哦，对了，说到这个时间呢，2019年的电影《小丑》同样也是发生在那个混沌无序的时代。但是呢，你现在回来看法老王和他身后的双子大厦，会不会有一点不好的预感呢？再看看这场戏里面维特和高管的对峙，镜头全部选择其他法老王走路的运动轴线，用斯坦尼康拍摄，使得法老王一直以正面或者背面居中的姿态示人，强化了他的权威。被抓并不是最可怕的，最可怕是监狱里面都是他的仇家。但我并不是说该害怕的是罗夏，比如这个镜头。这个镜头的设计非常有意思，很多影视剧里面的主角进入监狱后都会有一个栅栏关闭的镜头代表角色入狱，但罗夏这里却相反，而且后面会有一个对应，我们一会儿会说到。我们看到一开始他被进行了一种测试，叫做罗夏墨迹测试，受试者会被要求回答他们最初认为卡片看起来像啥，来判断他们有没有精神病倾向。这个测试并不关心你看到了什么，而是你感知事物的方式，因为每个人看到的图都是不一样的，给出的反应也不同。我了解到对于健康的且拥有相同个性的被测试者来说，他们给的答案通常也是惊人的相似。举个例子啊，这张图你们看到了什么？我看到了一个，如果你也是，这说明我们都是一个心智正常的男性。开玩笑了，我的意思是说，罗夏也正是因为深知这一点，所以给出了标准而完美的答案。None of you seem to understand. I'm not locked in here with you. You're locked in here with me.不是我被迫和你们关在一起，是你们被迫和我关在一起。我真的最喜欢这句话，而这也是刚才我提到这个镜头对应。对于其他人来说，进监狱意味着被关起来，但对于罗夏来说，他也只是来了一趟仅此而已。劳瑞知道自己没有顾及丹尼尔的感受，所以就来安慰人家了，然后就亲上了，摸大腿，解扣子，脱衣服。Sorry, man. Yeah, I just need a couple minutes. 搞了半天，夜宵发现自己没有硬起来，我操！他说他需要几分钟。劳瑞这个时候就安慰说没事的，软软的也很可爱啊。到了晚上，夜宵一个人在这里忏悔，劳瑞说既然睡不着，那就起来嗨吧。于是他们说好穿上制服去打击罪犯。很快他们的飞船放下了灾民，升空回家，事了拂衣去，深藏身与名。这里我们又看到机舱内失魂把一些咖啡杯收回储物柜，那这一幕看似没啥用，其实和之前那个点一支鸡的背景音是一样的，都是为了还原原著啊。那就是这里看到了吗，被失魂夜宵刚刚救起的这群人中的一个孩子手里拿着一杯热热的咖啡，这是为什么电影要有这个动作的原因了，只能说太细了吧，我的哥。然后可能是因为做意境让丹尼尔找回了年轻的感觉，又或者是丝滑的制服实在太诱惑了，那一刻丹尼尔他要爆了，两个人脱了衣服开始大炮。没有错，最后这个火焰的喷射就很有灵性了。我无聊算了一下时间，加上前戏一共1分35秒，可以。丝滑的这个高跟鞋有点黑科技在里面哦，前面明明是有跟的，这里又给缩进去了。
会玩。后来他们在法老王的办公室里面发现，原来金字塔公司是法老王维特国际的子公司。妈的，法老王才是幕后主使。其实之前我一直看不懂这里，因为那个金字塔公司之前就出现很多次了。我第一次看电影的时候就发现，不管是它的 logo 还是颜色，就一眼维特公司啊。而电影发展到这里，我才发现原来在电影的角色眼里并不是那样。就怎么说呢，感觉这个反转挺不反转的。然后我们看到了维特电脑里面的一个叫做 Boys 的文档，要么在这个宇宙也有黑袍纠察队，要么就是法老王还是一个恋童癖呢。 In it you revealed to me that you and Dryberg have been sleeping together. You know about me and Dan? Not yet. But in a few moments you're going to tell me.妈的，这通逼话讲得你和劳瑞一头雾水。他能够看到自己的过去和未来，但又无法改变他。如果要理解曼哈顿说的话，那么突破口就在于维度。首先，我们的所在是由长宽高构成的三维空间，这个我们都能理解，对吧？而爱因斯坦的狭义相对论认为时间是第四个维度，但是我们没法感知四维时空，因为我们无法自由的控制时间。但是我们可以去猜，通过看二维空间去猜。试想一下，二维空间就像是只有长和宽的一幅画，而里面的角色就是他一生中的一个瞬间，而他的一生就是这一张张的纸叠起来的书，这本书就是他的时间线。他看不到自己的时间线，但是我们作为三维空间的人，可以不受任何限制的去窥探他人生的任何一个瞬间，不管是过去、现在还是未来。因为对于我们来说，这些都是同时存在的，不只是窥探，我们甚至可以去干涉，比如撕毁这本书，或者是改写他的结局等等。那么相对四维时空的生物来说，我们三维空间的人也许就和我们看二维空间的小人一样，他们也能够看到我们完整的时间线，过去、现在和将来。对于他们来说，时间是没有方向的，一切都是已经发生的，无论过去、未来。有一个小小的证据是，在前面的剧情中，曼哈顿和劳瑞还没有分手的时候，他给劳瑞播放了这段闪回中，不只有过去，也有即将发生的将来，进一步佐证了对于曼哈顿来说，过去、现在和将来就是同时存在的。但是曼哈顿却无法干预，那也会想试试年轻的妹妹肉体。正因为无法感受，所以当有一些刺激真正来到的时候，他还是会破防。但这些也只是我中二的理解，不具备任何科学讨论价值啊！但是这里也等一下，我们得补一个原剧本的细节。其实，在曼哈顿博士通过读取劳瑞的记忆中，肖像在强奸初代失魂未遂的两年后，又回来找他以求弥补。于是两个人共度一夜，真正打了一炮。那个晚上，初代失魂才怀上了劳瑞。其实我个人觉得，如果不是为了还原原著，不删更好，更有戏剧性，也能够更合理的解释初代失魂后来逐渐对笑匠不再那么记恨吧。好了，就这样，他们离开了。看到这个笑脸了吗？简直是神来之笔，因为这个陨石坑是他妈真实存在的，名字叫做加勒。当时画师戴夫·吉本森在画守望者的时候就注意到了这个巧合，于是就套了进去，牛逼就完事了。 Oh my god， 法老王的杀人计划是真的成功了，这可不是什么你能在结局看到能够逆转的东西，发生了就是发生了。但是呢，原著是法老王搞了一个巨无霸鱿鱼，如果我们把电影拉到前面爆炸之前的这里放大，就能看到中间的这个显示器上写着 SQUID， 这五个字母组成的单词就是鱿鱼的意思，也就是对应了原著里法老王的计划。但是呢，就我个人而言，我可能会更喜欢电影的改编吧，也就是甩锅给曼哈顿。我认为这样的处理不仅更简洁，而且更加贴近法老王和曼哈顿的人设，同时还闭环了，完美。暂停画面，我们会发现一张护目镜反射了曼哈顿的倒影，不出意外是演员的动态跟踪发光符，也就是说这里的曼哈顿特效是没做的，太细了，我的哥。其实我之前看的时候就觉得是不是少点什么，果然在翻阅剧本之后，我们发现这里原本的设计并不是这样的。在罗夏牺牲曼哈顿离开之后，夜宵找法老王报仇，他用罗夏战斗方式攻击他，而法老王也不像电影那样单方面挨打，他还手了，轻松的折断了夜宵一只手。劳瑞上前帮忙，但也被法老王打下阵。法老王这个时候对夜宵说，我一直觉得你用猫头鹰做主题挺幼稚的。夜宵说，哦是吗，我还挺喜欢的，因为他们会神不知鬼不觉接近你。突然嘣的一声，原来夜宵暗中操控了飞船，从法老王的身后撞了过来，直接把他下半身碾成了肉酱。奄奄一息的维特说，这样也好，毕竟我也不会让你们俩活着离开，但你们知道
我是对的。然后他就断气了。不知道电影粉和原著粉怎么想，但我个人会觉得原剧本里这样的设计可能更有张力一点吧。最后我们再聊一聊这个电影的其他方面。首先是导演扎克斯奈德，一个充满争议的导演，正面评价整个电影也都在说了，而他的负面评价也经常充斥着两种声音，一种是扎导不看漫画，第二种就是扎导只会照着漫画拍，而这两种言论经常出自同一种人。我且不论这两句话的矛盾，我们就单纯的讨论下他到底是不是照着漫画拍，或者漫画真的能照着拍吗？那么我的答案就是不可能。首先，电影和漫画是两个完全不同的媒介，漫画分镜的连续性是需要读者用思维去连接的。如果要拍成一部电影，每一格之间该如何连接才是导演的任务。比如一段打戏，你不可能始终按照漫画来拍吧，你必须结合现实场景和剧情重新设计，这个时候就只能脱离漫画了，最多放几个关键帧致敬一下漫画的某几个标志性的画面，比如笑匠被扔出窗外。但是很多人看到这一幕脑子一拍就是哦，超漫画，而前面这些拳脚设计全他妈被吃了。再就是布景，漫画或者说图像小说里的格子内容其实是极其简化的，而电影不同，你如果肯在任意一帧暂停下来细细感受，你就会发现无数的恐怖的漫画中根本没有的细节在支撑的这个世界观。你不能说大致的形一样这就是超漫画呀。再者，图像小说只有图与文，而电影不同，不只是布景，还有演出，有动作，有灯光，有摄影，有浮道画，有配乐，有剪辑，有特效，导演在其中的调度与作家漫画家的码字画画完全就是两个不同的次元。超漫画拍电影这种话就好像在说建筑施工在盖的房子是在抄房屋设计师的设计图一样，这是一码事吗？就搁着开麦，这那么容易抄，也不需要等20多年才拍出来啊，大哥。当然了，虽然电影相比漫画多了许多工序，但本质还是一个做减法的过程。在座的各位如果有一个熟悉的领域，你会发现做减法其实比做加法要难得多得多。没错，原著里有非常丰富的图文内容，甚至还有除了图片之外的纯文字去增加角色的背景厚度，但电影没有组装说明书，只能通过画面镜头去传达这些言外之意。漫画定格在那，你很容易看得到，而电影如果没有看到就过去了，过去了就很容易让人感觉它不存在，不是吗？我并不是说每一个人都必须带着放大镜去看电影，而是因为我们今天讲的是守望者。好了，我们再聊一聊这部作品里的人物。这里我绝对不会意识流，也不会讲大道理，我只会说我最直观和最简单的感觉。首先是笑匠，我对他这种人很难有很好的词汇，因为定义一个人不是从他的历史和喊的口号，更不是看他周遭的渲染，而是看他的行为，杀女人，杀小孩，还是杀自己未出生的小孩，强奸自己的队友，杀总统，给人当狗做脏活，你说他识大局，看透世界？抱歉，我真的不觉得，我看到了只是一个没有道德底线的人。他所谓的悔恨不是真的悔恨，他只是害怕了。现实中有很多这样的人，如果你对一个施暴者用他的方式对他施暴，那么他大概率会怕的尿裤子，而当他跟你道歉的时候，也并不一定是他知道自己错了，而是被迫的。笑匠就是这样子的人，他是守望者这个团体里最肮脏的人，也是代表人类最肮脏的那一部分人。司魂，初代司魂，这个角色的定位就是揭露那个时代年轻女性对于男性附属品的现实。他很早就认识到身在肯的王国里，他只有迎合他们才能获得想要的资源。他所做的一切并不是为了证明女人比男人强，他只是为了保护他自己。他在夹缝中生存，受到了反噬和侮辱也只有自己知道，但我认为他算得上一个正面积极的人物，也算得上是一个好的榜样，起码他不会伤害别人，光这一点就已经比很多人强了。至于他的女儿劳瑞，其实并不比他好很多，劳瑞的路甚至不是他自己选，人生的众多决定也是出于被动。一场会议里，他能同时跟几个人眉来眼去，会不会跟曼哈顿在一起，长时间活在别人的监督之下，他在外人眼里更像是一个牵制曼哈顿的粘合剂，一个物品，一旦失手了他就没有了任何价值，甚至连一个落脚的地方都没有。对于法老王的谎言，他并不像夜宵和罗夏那样愤世嫉俗，倒是像第一个选择接受的人，最后就和一个老实人在一起。我对他的描述可能有些偏见，因为这是电影给我呈现的，但我并不讨厌他，因为他并不像守望者的其他角色那么的极端，他是最接近我们普通人的角色，不是吗？夜宵，初代夜宵，挺惨的一个人。当年他意气风发，是一个真正想为社会做贡献的人，但他的结果呢？卸去义警的皮肤之后，他就是一个修车的老头，没有什么人去怀念他，身边连一个家人都没有。如果不是丹尼尔每周去看望他，他甚至没有一个说话的人。最后他也没有死在战场上，而是被一群臭流氓因为错误又傻逼的理由拿着自己的小雕像砸死。而他的接班人二代夜宵丹尼尔跟他一样，出发点都是很纯粹的，有理想有抱负，但到底也只是一个随波
波逐流的人，目标和梦想被剥夺后，人发胖，发际线也后移。也许他内心的那团火从未熄灭，但不管是肖像对平民的胡乱打击，或者是国家颁布的退休法案，还是法老王实施的邪恶计划，甚至是曼哈顿杀害他的友人，他都没有逆转的能力。也许他有过愤怒，有过挣扎，但最终除了接受，没有别的办法。我想他也是我们芸芸众生的一员吧。刚才讲的这几个人都很真实，因为现实中大把，而接下来几个人就不是了。罗夏，黑白分明的人，没有一点灰色地带，这让他与这个世界格格不入，因为世界也是充满色彩的。但这并不能怪他，因为他的出身就是这样。但他有一个其他人都没有的特点，也是他超凡的地方，那就是绝不妥协。在守望者里面，不管是恶魔、人间之神、富二代、性感女郎，也不过是一群因环境变化而变化的人。但罗夏没有绝不妥协，这点在罗夏身上被体现的真的很不容易。因为他长得真的不算好看，身材矮小，生活拮据，没有钱的，也没有接受过啥好的教育，以他的条件才是最应该妥协那个人。但他没有，他诅咒这个世界，宁愿死也不会改变自己的信条。他之所以被喜欢和记住，也正因为这一点。在很多的作品中，主人公太容易得到挂了，明明开局是草根，后来发现都他妈是二代，这就让很多读者、观众、粉丝感到了一种被欺骗的感觉。我们并不是讨厌开局神装，只是不希望本来一开始说好大家都是屌丝，一起努力，一起热血，顶峰相见，怎么你就突然飞升了呢？那些情节又何尝不是对电视机前依旧拼勃的你我的一种嘲讽吗？所以这就是我喜欢罗夏的原因，他开局什么样，终局就是什么样，打不过就死，就这样。法老王维特，我发现包括法老王他自己，很多人都很喜欢给他上价值，但在看惯了日漫的我来说，他可能在80年代是挺新颖的，但是搁现在可能也不是那么新鲜了。因为我发现法老王好像就是绝大部分反派的模板级角色，在他身上我看到了佩恩加带土加佐助，你看都是为了世界和平，首先以神自居，给世界带来沉痛打击，这不是纯纯佩恩的行为吗？再用谎言编织一个梦来支撑和平，这不是纯纯带土的行为吗？再以曼哈顿成为全人类公敌，这不是纯纯佐助的行为吧？当然了，在曼哈顿世界观里不存在鸣人这样的救世主，有些事情做了就是做了，最后一个人也就是曼哈顿，守望者里真正算得上超级的人物。但他怎么说呢，有一点配不上他的能力吧。先为总统的命令去参加战争收割人命，又因为人漂亮妹妹出轨被戴绿帽加网暴绷不住后发誓不会再爱，直接跑到火星上去，然后就因为看了一出狗血电视剧后三观被刷新又爱上人类回来了，结果发现被人利用了20年还扣了一个大帽子，选择大方原谅，并且继续被当枪使。不要被他超然的力量和气场欺骗了，不管从哪个角度看，他可能都是守望者里面最没有定力和原则的那个。这方面他和罗夏是两个极端，可能正因为如此，杀死罗夏是曼哈顿而不是其他人，似乎是表达了一种只有神力才能使罗夏闭嘴吧。对了，这个电影3个半小时，其中还涵盖了一部动画片《黑货船怪谈》，这个是守望者世界里的一本漫画书，所以说这个世界观是真的大的可怕，但它又真的很重要。在后来扎克施奈德版正义联盟里面，巴里艾伦也穿了《黑货船怪谈》的 T 恤。这个故事呢，讲述了一个船长，他们一行在海上被黑货船击沉后，随着海浪飘到了一座渺无人烟的荒岛上，与之为伴的只有死去船员的尸体。他知道黑货船正逼近他的家乡，他的妻女，所以他开始用令人瞠目结舌的办法逃离了孤岛。他用手挖出了刚埋下同伴们还冲胀着湿气的遗体，将他们捆在一起，绑在自制木筏下面以增加浮力。一路上他吃海鸟，喝海水，与鲨鱼搏斗，他日渐丧失了理智。回到家里把入侵黑货船的海盗杀死后，才发现那个倒下人是自己的妻子，他才发现自己已经疯了。这个故事涵盖了许多的关键词，谎言、正义、灾难、威胁、伙伴、私刑，这些关键词都与守望者的主线故事高度重合。这名船长可以是守望者里面任何一个角色，所有人都在一艘叫做核弹危机的黑船下被赶到生活的边缘，大家开始麻木，开始用谎言欺骗自己，秩序着正义。当危机逐渐逼近，才意识到自己得临时抱佛脚，他们确实付出了努力，也牺牲了同伴和人民，到达了终点，但等待他们的却是自己编织的谎言被拆穿，但是他们除了逃跑和接受之外无能为力。最后我想说，守望者无论是原著还是电影，就算放到今天也依然是一部超前的作品。它并不是依靠一个角色或者几个角色来打开世界观，而是先有了一个完整的世界观，再在里面截取了一段故事。我认为这是不同次元的，可能这才是它大师的地方吧。但问题是现在人们接受信息的方式已经被过度统一，包括我也是这样子，所以我第一次看守望者的时候也很难读进去。你必须承认，不管是原著还是电影，它都
都是有一定的观看门槛的。也正是因为如此，我认为扎克施奈德依旧是守望者影视化独一无二的人选。他已经把自己的工作做得很好了，个人风格明显，镜头感十足，擅长用镜头讲故事。如果不是他，如此庞大的背景与世界观还真不一定拍得完拍得好。我自己在这部电影里面领悟到了一个道理，那就是不要每天都想着改变世界，那原本就是你的一厢情愿。但是你虽然改变不了世界，你可以改变你自己，因为你是什么样的，世界就是什么样的。本期万字守望者就到这里结束了。我努力在万字超英这个系列里面回顾经典超英电影的同时，带给大家更多的细节与思考。这个是第十期，值得继续做的超英真的已经见底了，但还没有结束。也麻烦大家把下一期想看的超英电影在评论区或者私信告诉我。那么我是 BA， 我们下个视频见，拜拜。